来，马上是我们的败部复活战。今天我们的奖金呢是19500，总值是24500，所以你们三位打上还有机会可以赚到19500。来，亚莎，卫冕者啊。好。来八，我看三家的牌。好，亚莎，胡起来，永怡。五。Sorry 哦。来了。二，来亚莎出场，西风。白皮。南风。白皮。红中。东风。东风。白皮。北风。红中。北风。左手。哇，一，哇，二饼，左火，九安，九安吃一个，五饼，痛，哎呦，九饼。这么准，谢谢我吧。猜五饼，猜五饼，嗯，哇，太强了，人很好。九饼，来吧，我对你那么好，甜哦，甜哦，五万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五花，北风。西风，七饼，七万，整理一下牌。好 ，OK， 还有七饼，哦，歪七扭八的，好，八锁。不好意思，没关系。八锁，不要。哎呀，有点。西风，再七饼，给你一次机会。不要。三饼，八饼，九饼。八万，七饼，二饼，一万，六饼。南风，发财，发财，九鼠，三饼，一万，四饼。四饼，想一下哦，这样子，这样子好，四条，二饼，再四饼，哇，多。八饼，那就用八饼。九张，饼子都没有人要。饼，好多饼。哇，真的，三家牌都卡住了。哇，都要一样的挂。八饼呢？还有饼。来。会很危险呢。三万。都要放。哇。三饼。倒牌。
来倒下来。哇，我的牌也是很漂亮的。漂亮个屁你！不会漂亮吗？三六九哎。三六九。你的牌打得真的是蛮烂的，我输给你。那为什么猜五饼呢？打四条，上二五八条，二五万听牌，碰五饼碰三条听牌，你这一打五饼，走远路了。嗯，一定要碰三条碰四条上二五万才听牌。啊，那打四条我打三条都可以，上二五八条，对不对？上二五万。嗯，对，当然啦、啊，对，那早胡烂了，有在浪，有在浪，他就一直要等，好不容易摸个三万，靠了，听三四条对倒，嗯，再摸八条，再转三六九条，哦，一直走，绕来绕去，这种麻将，门新庄家，三花三藤，败部作战的第二把，来，由你庄家，好，七川，来看三家的牌，好，容易。Dorio， 不要再坏坏的。亚莎，活起来！好，有你太精彩了。九万。嗯。五本。西风。发财。发财。拜拜。杠。起风，红中，红中，九条，九条，二条。吃二饼，吃吃一万，七条，好，九万。九鼠，二条，四条，二比，五条，吃，再一张二比，要跟哦，十一，六条。六条，八万，三条，都是条子啊！我运气太不好了吧？哇！喂一只，喂一只。三万，碰一个，第四笔，这个，这个，北风，感谢，九万，好，七条。运气真的是太不好了，是你打得很烂，运气有什么关系？打得超烂哦。东风，对，碰碰一个，好，哇，哎呀。七笔，二条，北风，是吗？
哦，恭喜打牌。打牌啊，三。这牌子真是，看打牌我都看得头都痛。好，我今天怎么这样啊？我今天太烂了。你非常烂。平常很强。非常烂。上次很强，这次很烂。就在烂。啊，他打一张八万，他也不吃。不想吃了。对啊。对不对？你打七万。可是我没有眼睛啊。要眼睛，眼睛长在头上。可能在认这边可以睛眼睛。哎呦，没有眼睛，对不对？这吃了以后，摸一万，摸二万，摸三万，摸九饼，摸八饼，摸什么？摸一四七，九饼八饼都听牌。打牌是活牌。等等，后来又摸，哎，还有摸一个五万，他摸个五万，他不打哦。他就打九万，哇！拼三个，疯掉。那五六七七八九还不一起打七万，他又打九万，再摸一个八万。需要的。天哪！哎呦！好，拜托复活战的最后一把，报告你们三个人积分。好的，亚莎呢现在是2800，永宇是5300，然后 Sorio 是6900，因为他自摸。这他摸也是不应该的，这个吃的牌都不一样。然后呢，两把牌都是你该胡的，他牌很早，上天很快的。好了，最后一把，来，开门。好九，好看三家的牌。好 ，Sorio。小心哦。亚莎一定要自摸，容易。好 ，Sorio， 现在是三。北风九万，他才是北一条哦，西风哦。八万吃一个南风碰红中碰一个白皮红中啊，喜欢用牌子啊，整理平整一点。OK。小鸡，不动哦。二条，你要自摸三台，你现在一台都没有。好。二饼，不可以提交人。对啊，我就没有办法。真的是很坏耶。没有了，不会了。甜的。两个三花也没有。白饼，白板是甜的。正面啊，红枫。哦。四万。下大雨。那我要怎么做台数呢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九万，吃一个。我好像做不到了，那就算了。真值钱。我好像真的做不到哎。小鸡哦。西风。五万。你还做得到？我做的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。好，还没有到，不要那么容易放弃，加油。怎会这样呢？你独听自摸就两台了吧？你手里面有一台的话，就三台了。好，还有机会。好，九饼。跟我不同的不能听。对呀。哦，对耶。唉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如果要拼独听，那我先。走你好。
五条。八饼哦。到。哎。哎呦。哎呦。哪壶哦？被他拦壶哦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还说真的，老板。好吧。因为他一台壶 ，sorry 哦，他就赢了。他壶中庄家两台，一千一。他刚刚只落后多少？1600。啊，来回是2200，一加一减。我 ，sorry 哦，还好，有必要看到你。好坏。好，恭喜永以获胜。恭喜。决战北风北，挑战吧大神有 YouTube 频道了，请搜寻东风卫视或者扫描下方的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我们的订阅钮或者是开启我们的小铃铛，就能收到最新最快的节目内容，而且还有网络独享的影片哦，别忘了分享给身边的好朋友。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，包含神准算命、开运商品、开运秘法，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。